前面草里面好像有什么声音。这有个什么东西钻在树叶底下。应该是什么动物在挖洞或者寻找食物，整个都钻在下面，完全看不见。隐约能看见一个浑身长满了刺的家伙。这一个海胆超大，看我这49码的鞋放旁边对比一下。头一回听见这家伙还会发出这种声音。像不像河豚正在充气的样子？算了，不打扰他了，这家伙气性太大了，一会儿把自己给气死了。